邀请您加入赢家的行列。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人的一生当中有这么多的机会，当机会到的时候，你会不会选择成利好？各位，当你看到今天的台股大跌150点的时候，你会不会想到在11月21号陈立豪就坐在这里跟你讲，不要再乱追了，开始有风险了。我从11月21号就跟你讲，要跟你特别注意上下震荡，你有相信吗？跟我在10月30号那一天，我在电视上跟你讲，我说啊，这个大盘啊跌了这么深，当所有的投顾老师还有座谈会的专家跟你们讲，台股会杀破16000以下或者15800点，全市场都在悲观，只有陈立豪跳出来跟你讲15961到16015跳空缺口回补之后就会 up up up， 各位大涨1500点。那时候我在讲的时候，你有愿意相信吗？很多人当初也不相信，看到大盘涨一天、涨两天、涨三天、涨四天、涨五天，各位，当大盘一直涨、一直涨的时候，拼命带着钢盔要往前冲了，所以制造了有一天的大量3700多亿，你记不记得？我当初在11月21号跟你说什么？我不是跟你讲吗？各位，当初在10月30号我跟你讲，10月31号回补缺口大涨了这么多，1500点。我陈立豪在电视上就跟你警告了，不要再追了，追你会有风险哦。各位你看，连续我讲的隔天，杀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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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各位你看到了吗？我当初在10月30号我跟你说过会回补5月17号15961到16015的跳空缺口之后会 up up up。 好，那各位一直 up up up， 但是各位你知道我的用意在哪里吗？你知道我的用心在哪里吗？很多人他不见得喜欢陈立豪讲话的方式，但是各位你不要管我讲话的方式，你只要知道原因跟理由，我为什么要这样说就好了，各位。所以我这几天当中一直在电视节目上，甚至于可以说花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跟你说验证是最大的诚信。我为什么要跟你讲可以做多可以放空，可以做多可以放空，我为什么要跟你讲？各位，我是不是每天都在跟你讲，我说可以做多可以放空，可以做多可以放空，可以做多可以放空，有没有？我为什么要跟你讲可以做多可以放空，可以做多可以放空，可以做多可以放空，可以放做多可以放空，为什么？各位你知道原因跟理由吗？你这样终于知道我的苦心了吗？在台湾做股票，如果你愿意相信三大法人跟主力大户，那我只能跟你讲，你就死路一条了。我不是跟你说过三大法人主力大户根本看不懂方向，他们就是有钱人，有钱人三大主力三大的外资法人就是最有钱的大主力而已，也是最有钱的大散户。我当初不是跟你讲他看不懂行情吗？很多人不相信呢、啊。那我跟你讲了，大盘会涨，涨了1500点，你有相信吗？不会啊。那我跟你讲11月21号要居高思维，不要再来追了，再来追会有风险。各位，大盘连续拉回四天，到今天还大跌，各位看跌了150点。各位，我讲的话你有要相信吗？你在讲的过程当中你不会相信，你只有在事情反应之后，哦，那陈立豪讲的是对哦，陈立豪说的是对的哦，嗯，对不对？那各位，我讲的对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所以我的四星 KY， 所以我的微盈，所以我的微胜，所以我的很多的股票是不是来回做价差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各位你先看一下
今天的一个报纸好不好？各位，我跟你讲哈，报章、媒体、杂志看看就好，千万不要相信呢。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报章、媒体、杂志哈，人可以不看就不要看呐，因为看了会影响你，你听得懂吗？各位，今天有一档股票哈，有一档股票，你看这档股票，各位，这只股票叫宏杰科，有没有？各位，今天不是有一档股票宏杰科，你看干到跌停，有没有？各位，如果你今天有去看报章、媒体、杂志哈，今天的报章、媒体、杂志是不是有宏杰科的利多？是不是有2455全新的利多？是不是有3105文茂的利多？这三档股票的利多，各位，结果今天这三档股票全部挫赛，而且这档股票你看干到跌停板。所以我跟你讲，看报章媒体杂志要干什么？如果你看报章媒体杂志就可以赚到大钱，那各位不用分析师了，也不用成立好了，真的你就随便做就好了。但是各位，当你都看得懂这些东西，难道三大法人看不懂？难道主力大户看不懂？难道三大法人比你还笨？你还听不懂哦？我陈立豪在股市35年了呢，风风雨雨也走过来了呢，网络也讲我讲得很难听呢、啊。I don't care， 我是谁？我是一流的老师呢，我根本不在乎人家说什么。我做我自己，我是一个直线的人，我不会去造假，不会欺骗，不会去吹牛，不会作弊，我也不会去害人，听得懂吗？各位，来，你记不记得我一直跟你讲，全台湾就只有我有，全台湾就只有陈立豪，上海复旦大学哦，一流的学府，找我去上课，上了半年，颁发这个客座教授聘书给我，我随时都可以去上课。各位，为什么？当初他们的教务长跟我讲，陈立豪老师，你真的是我们看过所有老师里面最厉害的一个。他说你真的是我所有真的在我们学校任教的老师，不管是什么样的老师，你真的是最有这个总体经济的观念，你也真的很会分析心里面。我一直跟你们说过，台湾的股市各位真的就是一个人性，在做股票你要懂得，台湾的股市它就是一个什么？一个投资学，一个心理学，一门艺术，听得懂吗？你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？台湾股市就是一门艺术，就是一门心理学嘛，一门投资学嘛。就像我刚刚跟你讲的，各位，你看今天报章、媒体、杂志有这个利多呢，有这只股票8086的利多呢。各位，你看上个礼拜五有没有拉个长红？有没有？如果照理来讲，各位，照理来讲，你是一个喜欢做技术面的人，照理来说，一个长红，各位随便拉回小拉回，很多人就去追了，对不对？甚至于上个礼拜就追了，恭喜你追到套牢，今天杀跌停。他不杀你杀谁？一定杀你这种人呢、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各位，为什么人家要颁发客座教授给我？为什么？心理学咯，心理学听得懂吗？各位，你再看今天的报纸，你看一下，看一下哦。看完之后，以后就不要再看报章、媒体、杂志，网络也更夸张，对不对？各位，跟我一起念：作战、做梦、大行情齐发。各位叫做梦，知道吗？台股选前上看18500，各位，如果台股选前可以上看18500，我可以告诉各位，那是不是代表你闭着眼睛现在就可以随便买了？是这样的意思吗？各位，这种报章媒体杂志不负责任的也在写，全市场大概只有陈立豪会跟你讲，10月30号跟你讲回补缺口之后 up 大涨1500点，涨到1500点，一大堆的投顾老师，一大堆的座谈会的
学者，吼，这个行情要上去，要上去哪里？要上去哪里了？永远在看图说故事，跌的时候打落水狗，涨的时候追。各位，如果你是遇到这种的，你刚好听到这样的座谈会的，你刚好死路一条。各位，我当初跟你讲，你不相信，对不对？10月30号跟你讲回补缺口之后会 up， 结果各位大涨1500点，涨到1500点到11月21号大涨哦，那一天大涨哦，对不对？我在电视上不是跟你讲吗？不要再来追了哦，很危险。你如果真的想做股票，你要懂得来龙去脉，所以我才会当初会拿这个一直跟你讲啊，对不对？我才会拿这个跟你讲，做多做空，做多做空，做多做空。我一直跟你讲，做多做空，做多做空，做多做空。我一直跟你讲，做多做空，做多做空，对不对？原因在哪里？各位，你懂得心里面吗？各位，有些事情其实常常遇到，我就很不想再讲了。各位，跟着立好好不好？你真的跟着陈立好。不要再为了要拿股票打电话到公司来要拿股票要干嘛，像很多的老师在送股票，我一个礼拜大概只送一次，知道吗？每天在送股票，每天在送股票，哥有用吗？第一个你敢买吗？第二个是真的吗？我就问你这些东西就好了。为什么我要在盘中4.5小时全部用手机给你验证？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人性，当大盘这时候拉回的时候，很多的股票又拉回修正了。拉回修正的时候，在你害怕的时候，你不想买的时候，你已经绝望了。各位，搞不好量缩价稳又是买进的时机点，那你又第一天又不敢买了，你第二天又不敢买了，等到第三天第四天你又带着钢盔又往前冲了。各位，你有这么多钱吗？你有这么多钱赔吗？各位，你看这档股票，这是我最近一直跟你讲的，有没有？各位，这档股票叫什么？这档股票叫威盛，好，各位叫威盛。全国的投资人，请你认真的看完我跟你所讲的事情，好不好？我就用这档股票告诉你什么叫做真正的灵活操作，我就用这档股票告诉你什么叫做真正要跟陈立好。注意看。11月8号礼拜三，会员注意看到了吗？做股票要有耐心啊。2388威盛128附近不是又来了吗？刚刚有来 127.5 全部成交。好，各位，成交之后，我陈立豪因为是一流的老师，所以我告诉我的会员什么原因要买威盛。各位，我把原因就告诉会员了。11月9号再买一次，我告诉会员，会员注意，2388的威盛之所以会在125到128布局，是因为一个投信朋友告诉我，王雪红董事长在上周做礼拜的时候向一位教友透露，这支股票他们最大的目标是做到180左右啊。各位有没有来？你看我11月8号在讲最低 127.5，11月9号还有127可以买，11月1号还有126可以买，买到之后一路飙，飙到哪里？飙到我跟你讲的价位 179.5。 我说什么？给我说什么？180左右。我说什么？飙到哪里？ 179.5。 各位准不准？准到吓死你。那各位好，涨上去涨了51块。哥，你看我说什么？11月22号，会员注意，11月8号到9号，当初布局2388威盛125到128的，有告诉大家目标在180附近，报中长线的人现在178到180，请全部获利出场，全部获利出场。我为什么要出？哥，你看。出掉之后连杀四天，连杀四天。那各位在杀的过程当中，我还去买了一个
赚了五块钱的价差，你记不记得？哎，我还赚了一个五块钱的价差。各位，这档股票在大涨到179.5块的时候，我是不是赚了51块？之后我是不是又赚了一个五块钱的价差？我为什么要出？我为什么短线又要出？各位，当你看到今天又打回到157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哇，陈立豪又赚了一个到168，赚五块钱又出场了。各位，我出场之后杀到哪里？杀到今天的157。好，各位投资朋友们，来，现在你看完之后请帮我鼓鼓掌，你看一看我今天的讯息好不好？你看一看我今天的讯息啦，你看看我今天早上告诉会员，哎，威盛会打回到多少？我告诉我的会员，出掉之后有没有？今天要买威盛，要等到155到158再买。你看今天最低157。各位，我如果有造假作弊，我退出股市，好吗？各位，你看今天早上。各位，今天早上你看这地球，今天两个字，2388的威盛，155到158是支撑买点，也可以玩当冲，155到158，今天早上7:51，155到158，7:51就告诉我的会员了。你看今天最低157，收盘收160。我是谁？我是股市一流的老师，我不像一些投顾老师整天在吹牛比赛，讲一些屁话，没有意义啊。各位，收盘之后讲故事比赛，你叫一个小学生坐在这边讲给你听就好了，不用听这些老师讲。那还有一些很莫名其妙的，对不对？常常就认为说，很多一些学者，很多一些自己看技术面、基本面分析的一些投资人，都认为自己很厉害，很厉害。那各位，我刚刚不是跟你讲吗？125到128，我买得很漂亮，对不对？买了之后就告诉说会来到180附近，最高来到179.5，准不准？准到吓死你！准的出掉之后还去放空，对不对？那各位再反买又赚5块，今天又说会来到155到158，今天最低157又成交。各位有这么准吗？你为什么脑袋不去想一想为什么？所以各位，跟着利好 IC 发信又开心，一通电话我真的帮得到你，一通电话我真的帮得到你哦。我有时候看到一些投顾老师、一些座谈会的人、一些学者，听他们讲话会吐血，会吐血，这样吐血。再看到一些投资人，自以为自己念书念了很多的，有没有？那些什么高级知识分子，老师，我跟你说吼，这个技术面吼，我认为要怎么看？老师，这个基本面吼，你看那个公司派，吼，他分析的产业，他讲的基本面，哦，那个题材很棒。哎，老师，你看吼 ，AI 的股票吼，还有生技概念股吼，你看这个公司，哦，它的前景很棒吼，它的产业干嘛吼，它干嘛？哥，你跟我讲这些屁话干什么啦？你跟我讲这些干什么？在台湾做股票要知道这些干什么？你只要知道什么时候买，什么时候卖，你会不会赚多少钱，这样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我有时候就想不清楚，为什么很多的高级知识分子，为什么很多的高级知识分子，像那个有没有？不是有很多人高级知识分子都膜拜一个人，有没有？就跪拜一个人，他连自己的父母都不会去拜了，他连自己的父母都不会孝顺了，还捐车，还捐钱给这些莫名其妙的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你的脑袋打铁嘛。我是一个真的广纳海川的人，我也是满腹经纶的人，我很多的事情我都很清楚，我是一个可以真的吸收很多知识的人，我不是只有单一的，我也不会只有做多，我也不会只是放空，我是一个很灵活的一个老师。所以各位，跟着利好安心放心又开心，一通电话我真的帮得到你。
听得懂吗？那各位，未来在总统大选之前，过完农历年之后，总统大选一月份之后，台股有没有行情？有，而且各位会吓死你的行情，会上下上冲下洗的行情，会吓死你的行情。各位，也只有在这时候，你可以赚到超级大钱，超级大钱，你要趁这个机会哦。各位跟着利豪安心放心又开心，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，所有业务都在等你，业务起床了，起床了，好不好？告诉所有投资人，股市真的有一个老师可以帮助他，陈利豪，跟着利豪安心放心又开心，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。我们休息之后再回来。还在看吗？三三三轻松富专案，让您轻轻松松变成赢家。你还在看吗？三三三轻松富专案，让您轻轻松松变成赢家。轻松富专线02-8511-3366，8511-3366。这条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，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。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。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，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-8511-3366。救命特工队，叫叫声波华！救命！救命！救救我的女儿！叫！大声呼救！叫！打电话求救！伸！无限延伸救援力！抛！把漂浮物抛给溺水的人！滑！能用大型浮具快速滑向溺水者！叫叫声抛滑！救溺无误，救力无波！教育部体育署关心您。邀请您加入赢家的行列。结果，亲爱的投资朋友们，你记不记得在上个礼拜，我要特别跟你提到，而且大概把2024年的大概大盘的走势大概跟各位讲了，对不对？因为2024年跟迈入第一季，而且除了有总统大选之外，在第一季过程当中，很多是进入的淡季，所以呢，会在明年第一季之前会震荡很激烈，好，那大盘也有可能去做一个拉回修正。那各位，那明年有没有行情？有，而且明年的行情真的会有机会来到18000以上，甚至到18500。那各位，这个报章媒体杂志哦，它也没有讲错，只是它是马后炮，而且各位讲的时机点都不对，各位对不对？今天的报纸呢，做账做梦，大选行情激发，台股选前不是选前呐、啊，台股选前上看18000，我也相信未来上看这里，但是就不是这时候啊，乱写知道吗？那也原谅他们啊，因为他们毕竟又不是专家，啊，哎呦，我们也不能讲专家，我们要讲说专业哈、哦，专家常常眼镜越戴越厚，有没有？你看有人在电视节目上细卡都、沙卡都或冷卡都，然后讲说吼、哦、绿营会大胜，又讲说蓝营会大胜，哎，我不管谁会大胜啊，我到最后我是中间的游民，谁最后的牛肉端的越多，我就投给谁。
我相信现在全台湾很多人都站在中间，怎么样？不不修，不不修啊，也不知道到底要投给谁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各位，未来真的很重要，盘中四个半小时更重要，跟到一个真正能帮你的老师更重要。谁？自我推荐，陈立豪，跟着立豪安心吧，心又开心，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，好不好？各位，不想打扰你们了，盘中半小时，盘中四个半小时比什么都重要，好吗？也祝你们明天操作愉快了，谢谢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